虎鶴雙行第一段，先虎爪，鶴嘴，轉馬，氣沉丹田，動作要沉穩，一虎一恰，頸降又並計，收勢。虎長開龍，急嘴刺後，轉身封手，和慢抽身，虎急交雞側。猛虎虎雙含拳第三段，虎左出，鶴嘴收，轉身連環，虎破鶴頂，收勢。仙虎鹤双形拳第四段，仙虎爪探击，在鹤翼化解，步法沉稳，腰垮带手，虎劲刚猛，鹤形柔中带刚，收。第四段虎蝎交形，右拳直冲，翻腰抽回，虎爪扫哼，进步蝎嘴沉击，旋腰虎爪上挑，起膝护头，落步連環，先蝎後虎，竟由。第五段虎爪落，柯揮起，轉腰掃步，雙行同出，經由跨發，氣須已走，虎裂柯整，剛柔並。先虎急雙行拳第五實，先虎爪後劃急嘴，視線要鎖定，腰馬合一，吸氣，發，收勢。虎鹤雙星拳第八段，虎爪沉，鶴嘴挑，一剛一柔，護衛深刻。看，收。第九段虎掌起式施落，起腳踏步，猛虎探掌，轉心恰嘴點喉，交錯龍虎交鋒，收周反擊，合二下沉，鬆腰旋心，虎恰同出，推。第十一段虎拍左，鶴挑刺，右不近，虎左掃開，左西提起，鶴辭上具，落馬哼數逆蕩，前探魚。旋腰吹掃蕩，收虎爪上截，吹嘴點慳，和雞啪收勢。第13係虎科交逢，先虎再科。第14段虎拍鶴戚，先虎爪前探，轉腰鶴二蕩，兩勾再分，虎爪掃開，收食。呢一段係虎角雙行拳第14式，先虎扎上檔轉腰，喺踏步虎扎前數，角嘴上挑，收耍塵。虎級雙形拳第15段，先虎爪探拳，抽手回腰，起步吸翼擋，加右腳單踢，落步虎爪恰回尖下，旋身雙形開門，捉馬雙爪推。第16段虎出爪屈蕩移，弓步虎爪收反臂拳，坐馬雙虎撲，提西或前，落步分場，直拳勾下，提拉後周屈回圓。虎鶴雙形拳第17段，先虎爪探掌，在鶴嘴挑擊，轉身虎手鶴進，步步有根，呼吸相隨，虎勁沉穩，鶴進靈。第8段虎局交平，左弓步虎爪下絲，局嘴刺，轉馬單踢，步雙擊，抽撩壓，虎出局手。虎行繞正，先鋸魚腰，再放魚爪，施揸集繞魚猛虎抱陽，直甩嚟鶴行鬼再靈獸，收就想挑魚鶴身正撮魚，虎鶴招替剛柔相正。虎爪封門，起身鶴揮切，轉腰呼擊，收步鶴刺護心，最後虎獅鶴手氣歸得。聲合一。第24段虎蝎相接，进由腰发，虎爪翻击，鹤回点穴，出手如风，落脚如山，收进還原。手罰避手，核開核收息。